好，我们现在介绍一下神舟号飞船。由神舟1号到神舟9号飞船，它们的设计除了神舟7号之外都非常相似。整个神舟号飞船可以分为3个部分，最底下的部分是推进舱，它的功能就是在太空用作产生向前推动飞船的动力。中间的部分就是返回舱，绝大部分的人都以为返回舱只是协助航天员返回地球，其实它还有2个功能，就是运载航天员升空，还有就是当飞船进入太空以后，这部分其实就成为驾驶舱，用来控制飞船。最上面的部分就是轨道舱，也就是航天员衣食住行的地方。因为返回舱的空间很小，3个航天员在里面太挤，根本不可以工作，所以他们在太空的时候要进入轨道舱进行活动，包括起居、太空实验，还有如厕。